把娃娃变成星火，花绿眼睛，粉色头发。她穿着一件紫色衣服。星火是一条美人鱼。装饰鱼鳞，更多水钻和亮片。这是星火宝贝。海底充满了危险，别怕宝贝，没事儿，他们会来找你的，应该吧，哈哈。睡吧。哟，终于安静了。这时小美人鱼来了。什么声音？谁在哪？哦，宝贝，你怎么在这？这里不安全，走吧，我保护你。章鱼底下有个贝壳，用来做摇篮。重新粉刷，顶部是天空，底部闪闪发光。用旧婴儿车的车架做摇篮支架。格鲁特拿来葡萄藤，谢谢。用贝壳装饰腿部，铺上毯子。宝宝肯定会喜欢这个摇篮的。美人鱼带回宝宝，亲爱的宝贝，住在这吧。哇哦，这里真美。妈妈快看我呀，你真聪明，恭喜你有宝宝啦。How sweet. 宝贝给你玩具。谢谢阿姨，她真可爱。对呀，星火累了，妈妈我想睡觉。来妈妈的怀里吧。怎么不睡了？她需要一张床。我有婴儿床，给，就是这个。太好了，睡吧宝贝，晚安。慢慢的走。 OK。 扭扭棒，用珠子做波浪鼓，真好听。拿塑料做手柄，宝宝会喜欢的。星火长大了，做什么呢？多莉，我带你参观，这是我的玻璃容器，还有别的玩具，我最喜欢的小马。哦，好无聊，这些玩具都玩腻了。亲爱的，怎么了？给你一个惊喜。哇哦，真可爱，还会响。小美人鱼开始玩波浪鼓，真调皮。这是少女星火。Hello. 剪一条星尾巴，期待新衣服。Wow. 添加腰带和上衣，做闪光旗。装饰鲜花，戴一个漂亮的王冠。星火真可爱。鲨鱼王在保护宝藏。你们休想进来。我们去看看，你引开他。是谁？我去看。有人吗？他有一只狗，我们扔一些吃的，我有骨头，给。嘿，你要去哪儿？等等，成功了，看看有什么宝贝。哇哦，好多金子，这边还有。我是海底世界的女王，
一起统治，我也要当女王。哦，她回来了，快走。啊，美人鱼，你们完蛋了。有趣的磁铁，来工作室吧。分开身体，做粘土尾巴，添加耳朵，画脸。 Hello, hello. 添加项链和腰带。野兽男孩变成了海马，期待有趣的海底生活。星火在海洋的废弃处，这是什么地方？哦，哇哦，是宝藏吗？太棒了！嘿，把手拿开！我什么都没拿。嘿，这都是我的。你太凶了！我要去保护他。别碰他，坏蛋！想挨揍吗？喊什么喊？切！谢谢你，你真勇敢。哦，这没什么，我应该的。野兽男孩恋爱了。做望远镜，做主体，把表面做旧，包裹泡沫纸条，望远镜上贴着海盗头骨。这是谁的？海盗船正驶向地平线，那里肯定有岛屿。我的望远镜。哦不，那是什么？星火，看。嗯，有趣，从来没见过。哇哦，是望远镜，我教你用。等等，他是谁呀？哦，什么？给我看看。你说他？哇哦，他好神秘呀。那我呢？等等。星火长大了，换新外观。添加腰带，手腕上戴着一对手镯，做脚蹼，剪下来，尾部覆盖着鳞片。星火越来越美了，他准备去约会。头发还好吗？化个妆，腮红完成，后部迟到了。罗宾躺在岩石上放松。嗨，你是在等我吗？大海的礼物，尝尝这杯饮料吧，谢谢。一起游泳吗？不行，我不会游泳。好吧，交给我。再见。做神奇药水，填充粘液，拿纱线。哇哦，一艘海盗船。神奇药水可以把人类变成美人鱼。到周末了吗？一个顾客都没有。乌苏拉，我男朋友需要尾巴。顾客来了，我有办法。让他喝下这瓶药水吧，我就知道你有办法。罗宾，喝吧。我们可以在一起了。Yeah, okay. 好像没有用啊。我是美人鱼了，成功了。走吧，去看看海底世界。真可爱。画眼睛，长得好像罗宾。到你啦。哇哦 ！Hello, hello. 用粘土做马尾辫，准备脚蹼，
化鱼鳞。来吧，该学游泳了。不久后，星火和罗宾有孩子了。乖宝宝，我来了，爸爸妈妈马上就到，该喝奶了。现在到你，快快长大吧。想玩吗？这是波浪鼓。孩子们呢？在那。谢谢保姆，我们回家了，再见。吃早餐啦，拿一些蛋清。谁在跑？小鸡蛋。里面装着一个小戒指，给谁的呢？布利安，早上好。啊？什么？罗宾？你疯了吗？我在睡觉呢。你的早餐？哦，还有，用餐愉快。没办法，先吃吧。托利安正要准备吃的时候，鸡蛋突然跳下来，在房间里跑来跑去。不会吧，它是活的？怎么可能？ Stop！ 有办法了。你跑什么？好玩，哼哼，看看这个。啊？什么？罗宾向我求婚了。我要结婚了，耶！为新娘准备婚礼，来吧，洗脸。画绿眼睛，涂亮点，还有粉色眉毛。选一个发型。哦，都不行。不不。哇啊，真好看。寇利安在家。啊，不会吧。哦，寇利安要结婚了。看看这枚求婚戒指。哇哦，钻石。罗宾对你真好。先来做造型。哦，太激动了。婚礼是重要的时刻，我要换衣服啦。嗨！哇哦，她真美。怎么了？没事的。还需要头纱和捧花。现在一切完美。哦，我们走吧。将盒子涂成黄色。磨边缘。给火箭固定细节，用塑料半球做照明器，准备发射火箭。亲爱的，我们办婚礼的地方可能会有点远。真的吗？火箭？哦，你真浪漫。等等，怎么进去呢？没有梯子。别担心，我帮你跳上去。他们飞到糖果星球。客人们早就到了，怎么还没到？哇哦，终于到了。寇利安，太好了，他到了。新郎呢？罗宾，罗宾，大家好，我来了。打开烹饪节目，欢迎我们的嘉宾拉里路的手，一起来做汉堡。他做的真好，一整盘面包放进烤箱。现在来做肉饼。玛丽准备生菜和奶酪。切西红柿，哎呀，哎呀，
现在放在一起，完美。只需要再加上秘密配方。哦，这是魔法粉末吗？订单准备好了。Goodbye。婚礼正在举行，桌上摆满了快餐。用餐愉快，客人们。嗯，我一直想试试这个汉堡。嘿，你在做什么？想吃掉我吗？什么？这肯定是幻觉。婚礼一团糟。大家不要担心，汉堡们是客人。就是，我们走。小精灵来到工作室。魔突起，画新眼睛，嗯，伸出了尖牙。第二只小精灵也好了。婚礼继续进行，新娘和新郎正在讨论蜜月，但有人躲在树冠上。小精灵，他们怎么来了？啊，好可怕！小精灵们是强盗，桌子空了。别担心，交给我。啊，我的寿司，他们偷了我的寿司。机长，准备做笼子的材料。放入大头针，哇哦，好催眠。放好布料，给笼子加一扇门，侧面有大锁。罗宾向文佐求助，他们吃完饭就会去游戏室，帮帮我惩罚那些小精灵。别担心，交给我，靠你了。欢迎来到游戏室，谁想骑？来玩吧！呜呼！哇！啊！让我们出去！你们搞砸了婚礼。哦，捕捉小精灵的任务成功了，谢谢你。不用谢，罗宾。切碎泡沫塑料，拼起来做腿，上色。顶部有很多捧花，这是重要仪式的讲台。客人们坐着等新娘，她来了。哦，她真美。哦，你太漂亮了。呵呵，谢谢。但司仪呢？哦，我怎么忘了？马上回来。你还要用吗？借我一下，马上还回来。What？ 哦，你长得很像牧师，快来帮帮我。他去哪了？我来了。好吧，我现在正式宣布，你们两个是夫妻啦。恭喜新婚夫妇。用吸管做爆破器。嗯，选哪个呢？用木棍做手柄。在婚礼上使用超级武器。在树上刻名字吧，纪念我们的爱情。嗯，亲爱的，让我来吧。他留下了一颗带有字母缩写的心。神奇女侠，我的女神。
剪下纸板。用闪光泡沫纸做圆锥。准备迎接烟花了吗？女孩们注意了，我要扔了。1, 2, 3。哦，我接到了，我接到了。婚礼的最后放烟花。一场完美的婚礼。过来吧，添加耳朵，包裹小雕像，涂颜色，画眼睛和眉毛，微笑，一小撮头发，野兽小子宝宝，他将面临很多冒险。我们要看到宝宝了，我好紧张。宝宝会是什么样的呢？他在哪？冷静，亲爱的，交给医生吧。恭喜你们当父母了。哦，他在这，我们的宝宝。是的，真可爱。黑暗家庭的宝宝也出生了。乌鸦和野兽小子从小就认识。小家伙在这，涂白色皮肤，化妆师开始画脸，还有黑头皮，用丝带做头发。宝宝有黑头发，发型不错，剪黑色紧身衣，完成，试试吧。穿紫色鞋子，这个宝宝充满了惊喜。乌鸦来到少年泰坦塔附近，我也想要超能力，这个板凳太高了。宝宝很伤心吗？不行，给你超能力，做你想做的吧。奇怪的感觉，怎么回事？小猫被困在树上了，我帮你。耶，我有超能力啦。小马在草地上玩，来工作室吧，取下鬃毛和尾巴，涂绿色，画眼睛，卷曲尾巴，添加鬃毛，少了点什么？脚，再加点装饰，野兽小子独角兽，真特别。乌鸦喜欢玩独角兽。嗨，哇哦，很酷，这是我的收藏，看这个，让我看看，哇哦，小心点，哦，我弄坏了，他很内疚，决定把自己变成独角兽。乌鸦，不要哭，看，哇哦，一只独角兽，我给你梳毛吧。好的，梦想成真了，你开心就好。3, 2, 1，起飞吧。这个颜色不错，剪斗篷。首先是帽子，然后身体。乌鸦，试试这个，少了面具，非常神秘。用胸针固定斗篷，
大家小心。野兽小子和星火坐在电视机前吃零食。什么？看电视不教我？哈？很好笑吗？真讨厌。哦，我们不要惹他，走吧，快跑，别想跑。哦，我怎么了？哦，乌鸦，你回来了，继续看电视吧。修剪吸管，盖上扮猪，有喷漆啦，做木箱，上色，放喷雾罐，可以在学校里涂鸦啦。学生们准备了一场展览，有了，颜料在这，好的，喷在橱柜上，现代艺术，哇哦！谁干的？哦，赶紧变青蛙！青蛙？我肯定是累了，去休息吧。欢迎来到沙龙，乌鸦放松，选裙子吧。可以穿斗篷结婚吗？不行，我们有很多款式，看多好看呀。还好吧，这件呢，不是我的风格。那这个很棒吧，太可怕了，你太挑剔了。好吧，我给你做裙子，准备好娃娃。画紫色眼睛和微笑，头发呢？ Thank you. 布料来了。Good. 剪刀太大了，交给我们吧。Thank you. 缝合起来。试试紧身衣。Okay.少了点什么？完美。Thank you. 加上头纱，继续装饰，很棒。新娘准备好了。哦，太美了。哇哦！你看起来很棒。嗯，就这个了。耶，你喜欢？谢谢你。很乐意帮忙。拜。剪西装，缝裤子。Hello。试试吧。Nice。添加红色背心，固定胸花。你好呀，野兽小子。Hello。新郎穿着时尚礼服。这天终于到了，好紧张，我在做梦吗？好想见到新娘。乌鸦来了。哦，新娘的婚纱真好看。哇，亲爱的，你真美，你也是。我宣布你们是夫妻啦。太好了。 How sweet. 我们结婚啦。准备毛毡碎片，另一面加缎面，卷起来，剪泡沫纸条，用皮带和水钻装饰。星火留下来照顾宝宝，该吃饭了，坐下，我马上回来。我有个计划，喝吧。星火一走，孩子们就开始恶作剧。哦，你们在干嘛？乖乖的坐下来，
我得盯着你们才行。许多年过去，乌鸦老了，脸上都是皱纹，扯线，做白发。他总是穿着紫色斗篷，年龄不是问题。我的妻子呢？这么多年了，他还是迟到。我要吓吓他。没用，我已经习惯了。给你。好香的玫瑰呀，你还记得吗？我们年轻的时候第一次约会，就像是昨天。我们跳舞吧。OK， 跟随着华尔兹的旋律。